大家好，欢迎收看百咖影坛。作为加勒比系列的第二部续剧，杰克船长作为主角并且再次起航的故事，也许是因为第一部的口碑和票房都受到了肯定，这才让迪士尼狠下决心拍出了让人期待的第二部。和公爵做了交易的威尔决定出发去寻找杰克船长，因为公爵想要杰克手中的那个罗盘。传说中那个罗盘可以带领人们找到任何东西，而只要找到罗盘，公爵便可以释放他们三人，并且给杰克搞到一张英国政府准许的私掠许可证。觉得交易对三个人来说并不吃亏的威尔就这样踏上了寻找杰克的旅程。而另一边的杰克寻找能打开传说中聚魂关的钥匙。其实到了这里，我已经能看出迪士尼这个套路了，每一部电影都会赋予一个比较奇幻的主题，就像第一部是黑珍珠号船上的诅咒，而第二部就成了让人好奇的聚魂关。大家都能看得出来，其实这部聚魂关最大的亮点就是琼斯船长了。人们习惯性说的将第二部与第一部做比较，如果说第一部让人惊讶的是在月光下露出骷髅的船员们的话，那么这部就是琼斯船长和他的海鲜船员们。顶着章鱼头的琼斯船长真的可以说是该片的搞笑担当。在电影行进的过程中，这位配角可以说是非常敬业了。最让人佩服的是迪士尼对于细节的刻画，我们可以看得出来的就是琼斯的章鱼头上的触角竟然是会动的。我觉得这对于2007年的电影来说已经很不容易了。利用琼斯的钥匙找到聚魂关的杰克等人听到聚魂关里有心跳的声音，并展开了争夺。趁乱之中，诺灵顿拿走了心脏去邀功，而杰克却丧身海怪之口。杰克当然是不可能死的啦，毕竟作为主角怎么可能那么快领便当呢？神秘女人也将带领其余人前往死亡世界，世界的尽头开启第三部的奇幻之旅。其实加勒比海盗构建的世界是一个与平常世界不太相同的世界，它挑战着人们的世界观。在人们将杰克还有威尔以及伊丽莎白认为是统一阵营时，却总是会有人跳出来打破这个联盟。其实这部影片强调的一直就是在海盗船上没有永远的朋友，也没有永远的爱情。伊丽莎白可以为了威尔去亲吻杰克，将他困在船上，而刀剑相对于杰克和威尔，威尔却会因为自己良心的谴责而想要杰克获救。你看这个世界就是这么奇幻。影片最后巴伯塞船长的出现其实也隐喻了杰克会在下一部电影中复活，毕竟巴伯萨是中过杰克一枪却又死而复生的人，也算是给了第一部一个交代。编剧也将自己没填好的坑重新盖好，殊不知这一填坑并填出了加勒比的五部电影。加勒比的世界里没有对与错，反观现实世界中的我们其实更加分不清对与错，不是超人代表的正义联盟就是正义的化身，或许他还打不过杰克船长。好了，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吧。